morning， 早上好。起来的第一件事情呢是要遛狗。这里实在是太安静了，正常情况下呢，我也就睡个5、6点钟早上。今天呢，真的早起5、6点钟又睡了个回笼觉，睡到7点半。因为这里实在是太安静了，什么声音都没有。昨天Melody还形容说这个地方死在这儿，别人都不知道。我呢开玩笑，我说人家 Ranger 是要巡逻的，你超过了预定的时间，他会轰你走的。看这个房车，都相距比较远的距离。我们这个营位过马路就有个小的狗公园，但是呢，它没有栅栏，它是这样开放式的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把那个送医的绳子解开，怕它跑丢了。追不上，虽然它现在年龄很大，它是奔跑能力还很强。这一个一个树林里面都是隐隐约约的，彼此呢又能看见，又看不太见，隐私性非常的好。这个下面竟然也隐隐约约的是各种营位啊。那边不去了，那边不去了。这家人住在我们对面，还蛮有情调的。好，最后呢和 Melody 商量了一下啊，我们一块儿去奥莱逛一逛。对，西雅图有2个奥莱，但是这个奥莱呢比较大一点，对，品牌多一点。对，这个奥莱也是温哥华人南下最喜欢来的一个地方。对，他们俗称叫202。出口是吧？对，就是因为这个高速的出口是202，所以温哥华人俗称这个今天去哪？今天去202。这可以说整个西北地区顶级奥莱了啊！啊，对，因为它连露露 lemon 啊，始祖鸟都有。对，还有我们喜欢的黑钻石。这个始祖鸟啊，虽然是温哥华的品牌，那温哥华奥莱都没有的。啊，是。西雅图开过来啊，要开了1个小时啊。对，所以啊，这个地方西雅图的来的人，也不见得就是完全是本地人啊，所以温哥华的客户也就会比较重要了。有些牌子也都是跟其他奥莱啊比较相似的牌子啊。我们去看看还有什么其他的品牌啊，这也是整个这个奥莱的地图，这也可以放大。哥伦比亚就是我们刚刚去过俄勒冈的品牌啊，对，而且哥伦比亚的当年它建立的时候，就是因为在波特兰建立的厂子离这个旁边的哥伦比亚河没多远，它就所以就叫哥伦比亚。对，所以它是俄勒冈的总部也设在这里了。你看这个奥莱还有乐茶啊，奶茶，看看价格，奶茶这是传统的奶茶。然后这个叫什么？黑糖，然后看看这个价格，还有税，对，额外有9%几的税。对，普通的一杯奶茶大概是6块9毛9美金啊左右啊。今天的奶茶显然卖的少一些啊，因为天气凉了，没有阳光都。是啊，某人问我下车问我这穿短袖冷不冷？我说先这样吧。好，始祖鸟到了，在正好这个奥莱的角落。货品我们多次来看啊，货品都是不齐全的，但是就是折扣力度还可以，比温哥华那个北温的那个折扣店东西要好。对，如果你要是能够买到自己尺码的，肯定是划算的。我的问题就是在这里通常尺码是不足的，因为我一般穿 L 的，偶尔穿 M 的，就是很难。女的是哪个比较难啊？女的也是 ML。我看这一排包，那这个小一点的号，这个比较适合日常爬山的。这个价格原价200美金，打完折之后120美金，防雨防水。这个骑机车好像也比较适合，但是呢，就是这个颜色应该没有那么多可挑的。
这些是比较大一点的，那大一点的也不贵啊，154美金。滑雪的手套，我觉得价格还是不错的。比如说这个原价是198美金，现在是104美金。这个适合单板滑雪啊，这也是单板滑雪用的多一些。这个还是 Gore-Tex 防雨防雪的效果都非常好。这个是130美金。这个是双板比较合适的。价格是104美金，原价是190美金，这价格确实不错。看这个日常的手套，或者是穿在滑雪手套里边的，这个我在那个瑞看都40美金，你看它这里22美金打完折，但是问题出在它只有 XL 的，没有我适合的，否则的话我应该会选择这个。这样的内胆衣服。戴帽的可以穿在 Gore-Tex 的外套里面的，价格呢现在应该是$200。这个滑雪服啊，还是价格不错的 ，Gore-Tex， 这个是320美金，这个价格还可以。普通的户外裤，这个打完折120，我觉得这个也不错。这样的户外短裤。大概绿色的已经是清仓了，绿色是$48，蓝色的是60，等于是对折。黑色的72，相当于6折。我拿了一条蓝颜色的，就是这样的。在这里发现了跟罐罐同款的一件衣服，也是 Gore-Tex 一模一样的。这里是原价$700，打完折525美金。看来它是加拿大买便宜啊。这个现在价格是多少啊？280。280。就是防风。我刚才看到那个跟罐罐一模一样同款的衣服了。对，但尺寸多大码。看这双鞋啊，12.5的，谁要真有这么大脚，还真就便宜。你看打完折57块钱就能拿走，而且有些鞋呢，竟然是男女同款，就是你可以有男的有女的，但是这个比如说男女都可以穿的。买了得下手了。买了件衣服。刚才那件黑色的夹克啊，200多啊，对，200多，一共300多美金一件衣服，一条户外短裤。对，现在继续去第二家店。我们现在反正生活主要是户外多一些，所以买的衣服就是比较倾向于户外的。北脸，这是北脸，要进去看看吗？好，进去看看。这家北脸还蛮大的。这家北脸面积比较大一些，也经常有折扣。看这样防风的衣服，它打对折160块钱，那么打完折是80美金。防风保暖，里边面料是有点偏向这样的。这件衣服感觉不错，是这种面料，120美金打对折。这个感觉看起来还不错，我经常穿这马甲还在呢。价格是90，那么现在应该是打对折。这普通的抓绒衫，价格也是打对折。80，那就是40。这个没花钱，没花钱，没太看中，都价格确实挺亲民的。太青春了，是。然后我也有，你看我经常穿的马甲，刚才我比较了一下。这个。这个要去逛逛。这个叫黑钻石，这是科罗拉多州的一个品牌。他也卖这个滑雪手套。
看看同款的大概多少钱。这个都是羊皮的，都给那个蜡的，我看。151。这个不是皮的，这个不错呀，这看着就不错了，34块钱。扳顶打上孔，看一下我打4折，挺好的。这个品牌我很喜欢。黑钻石也出来了，还是一无所获。对，买东西还是不容易的。对，因为这是奥莱嘛，就是像我们的身材在北美就算是娇小吗？不是中间的吧？北美确实，那在日本要更大号嘛，甚至都买不到裤子。在这儿吧，都是什么中号或者大号。我自己取名叫羊驼啊 ，Cotopaxi， 那种丰富的色彩组成的包。对，很鲜艳的，现在也比较流行。我觉得这颜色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多少钱？多少钱？54，一点都不贵。我觉得挺好。刚才那件是50多刀是吧？54，价格差不多，差1折，6块钱买一帽子。最主要是要配上小挎包。不一样的材质。Thank you. Good day. 好 ，Melody 又斩获了2件衣服，一个小的包包。我们现在把这个东西送回去，因为我们的狗狗呢放在车上。一般情况下我们是不带着出来，除非天气好，就是
可以不要炎热。对，可以把它放在车上的情况下，就才会带出来。对，给我们狗子放尿，然后我们待会儿去再继续逛，喝个咖啡。只要天气凉爽，我们一般出来都是喜欢带着，这样呢，它在汽车里呢也不至于特别热。看这里还有 HH 海利海森啊，对西雅图啊，奥莱就是品种特别齐全。对，就比起我们温哥华来说，这个太那个，这里有那看这还个有卖锅的这个对，啊就，那个能够把我们俩送走的锅。当时卖 Melody 锅的那老太太直接就说：“这个好好保养着，能把你送走。”后来听他们说，大同电锅也是这样，也是把人送走的。都是滑雪图。119美金，好像上面那个蛮好看。好看啊！这个多少钱？有价格吗？这个有价，104美金。这个现在一套，这个71美金，税前。2个杯子可能这算送的，我觉得这杯子蛮好的，喝咖啡就刚刚好。其实颜色比我那相机里还好看。这个和罐罐也一样的，同款。我好喜欢的。拿下吧。啊，这个是单独的起。对啊，等于那2个杯子就送给你。对啊。而且这颜色不好看。你本来就喜欢那个颜色。对啊，这个不好看颜色。还有这个颜色，打8折，76块钱。这个就是放烤箱里，一份一份的。不是蒸水蛋呐？不是的，这是烤的。它这儿的品质就是烤。那烘焙的吗？还是什么？烘焙的。啊。那这些都是烘焙的底。你看这个也是打6折的。我们家最后买了哪个了？我们家上面的呀，这么大的。对，我们不是蓝颜色。蓝颜色的。天天吃。天天吃我都不知道什么颜色，那不是蓝颜色吗？好像不是这个颜色，我真的不记得哪个颜色了。这个的吧？对。但是不是这个形状。是圆的，是吧？这多少钱？特价是299。普遍都有折扣哎。可是上次在波特兰可能恰恰折扣没有那么多哈。对，所以有时候免税也是个。对，所以不要一味的免税。也不能一味追求那个免税州的免税，免税州的东西往往折扣力度倒是没有华盛顿州大。对，这个是烧饭的，我也一直觉得很好。烧米饭的。对，这是烧米饭的，你看，就是不要用电饭煲烧，用这个烧。这个小煲汤的锅蛮好的。对，我也就知道一个皮毛。这是我特别喜欢逛的一个锅具店，可能年龄大了就喜欢逛锅，不喜欢看煲了。同款。买了罐罐同款的水壶，漂亮。这蛮好看。盖子在我这儿。送2个杯子，太棒了，下手了啊！为颜值买单。哎呀，其实 Melody 很久就已经感兴趣这个。对，就是凯文一直不让我买。就是那个罐罐那又推了他一把，这次下定决心要买。好，再去看看别的。这个是泡泡玛特，拉布布，但是肯定只有样品，不会有卖。其实我根本就不认识。岁数大。哥伦比亚啊，这是俄勒冈的品牌啊，名字就是源于哥伦比亚河。对。Hollister 加州的品牌，这是啊。去逛逛吧，年轻人的牌子。这 Melody 也比较喜欢的牌子啊。对，是的。一直比较想当年喜欢穿。
美国就是流行穿这些比较夸张的大背心，30块钱。我发现啊，在 Hollister 啊，它这个标志为什么就是那个小海鸥都没了？哦，所有的东西都没了，我还蛮喜欢这个小海对，我也小海鸥的标志啊。所有的衣服都没了，我就看女的那边可能有几件还保留，男的基本上都看不到。所以现在能买合适穿的就赶紧买，为什么呢？是这个成本要2块钱吗？因为青春的有些衣服过了就穿不了了。可能物价上涨啊，把那小海鸥给弄没了。往身上一比划就不是这么回事儿啊。是，尤其是穿裤子啊，压力太大，每次来一换裤子就换新裤子就特别抑郁啊。这个是 ANF 啊，跟刚才那个 Hollister 啊一模一样。对，路没了，对，就是所有商标那个路都没有了，两家一模一样。哇，他们现在就对抗关税就这么干是吧？就是整家店没有发现一只小鹿，这是最大区别。不是小鹿，是一头鹿，群鹿，群鹿，一头也没有发现，哇，变化太大了。鹿柠檬到了，对，翘翘的屁股到了。Melody也是特别喜欢这牌子啊，但是呢，温哥华人都知道，西雅图的价格比温哥华的贵。没错，一个加币价，一个美金价。对，我们也进去看一看啊。这是男的。价格呢就是79、89啊，都是79、89。当然这都是长款的啊，看就是这就是裤长，25、28的就比较混乱啊，有40几的、70几的、90几的。这个呢是短款的，对，基本上也都是这个价。这样的运动外穿的户外短裤，普遍都是49。运动内衣呢，39为主。这个呢是袜套，冬天的时候呢，如果穿瑜伽裤，把它套在小腿上。果不其然啊，空手而出。对，因为价格呢，就是东西货品，货品还可以了，因为温哥华我觉得一般般。对，我觉得真正价格好的还是温哥华的那个搓瓦森的那家店
如果你能赶上有你的尺码的话，因为我基本都没我尺码，所以这家店国庆啊或者什么的还会有特殊的折扣啊。我觉得这家奥莱跟那个温哥华的奥莱，就是价格上数字是一样的，但是差了一个汇率差。对，你看他那短裤也是30-40美金，汇率太厉害了啊！加拿大加币也是30-40，对吧？可是那美国那30-40就等于60-70、50-60加币了。你给富贵更正一下，加元和美元的汇率到底是怎么样的？富贵根本就不差这点儿。我们准备吃饭，这有food court的各种口味，但是真正的这个我们吃得惯的口味啊，只有一个，是台湾台北啊，您就是台北人是吧？啊，那肯定正宗了。我们上次来这儿购物，好像都是在你这个档口吃的面。就是他，就是你特别热情啊。然后我们吃完之后也感觉味道特别好。老板娘送了我2个春卷儿，她说谢谢我们再回来。这个含税是32.7， 32.7，一份是15块钱，哇，好多牛肉啊！我觉得牛肉比面多。好，开吃。你看，我还特别喜欢吃这种特别筋道的牛肉啊，像就是牛腩啊。这个其实老外是洋餐里很少有这个东西，他们不太吃这个，他们因为这东西烤不了，可能是。对，如果大家来西雅图奥莱的话，就可以来吃这个台湾牛肉面。对，他们这个档口开了有10年了。真的是每一个都是特别正宗的这种牛腩呀，就是我喜欢吃这种牛肉啊。看看我的，看看你的。你看这个，它已经放辣椒油了。你看这个大小，你看一个勺子都放不下。对呀。这还有奥克利啊。对，奥克利我们非常喜欢。对。可惜呢，最喜欢的2个户外镜给贼给偷走了。对。我们现在基本上逛的品牌都局限于户外休闲了啊。对，因为有些正装商务啊，我们也没什么机会穿了。这个也是个美国牌子。对。包啊、鞋子啊，但是呢，都是配那种职业装的啊。对，所以我说正装休闲嘛啊，我们也没有什么这种机会。穿再贵的品牌啊，也没有人看，这是北美最大的特点。尤其西海岸，大家都比谁跑得快，坚决不看谁包背的贵，谁爬得高。所以你穿的再贵，也没有人看你。然后大家都讲究这你买的装备啊，它有什么用途？就是它到底能干什么？它那个主要是户外费钱啊，对，滑雪啊，没错，对吧？下船啊，这个。好，今天呢就准备收官了。今天一共呢花了将近700美金吧，加上几件衣服，加上一个水壶啊。好，大家早上好。早上好。今天早上呢稍微忙活了一点，因为今天我们准备打道回府，从西雅图返回温哥华了。对。收拾了半天行李啊，要把所有拿出来的行李啊，这一天在房车上使用的物品都要就给它放到皮卡上面，然后再拖到温哥华的家。我们这个房车上还是有一些物品也常年就放在房车上了，但是有一些随身物品还是要都携带的啊。Melody 今天早上也比较辛苦啊，整个房车里边也给清空了，然后我来负责放到皮卡上面，又要结束一段房车旅行生活了啊。现在你最想念家里的什么？啊，我最想念家里的厨房。还有吗？还有卫生间。还有洗衣房。都是面积比较大啊。对。因为房车上面积确实是比较局促一些，所有的日常生活都要维系在一个小的空间里啊，所以呢，难免要委屈一下自己。我们算是比较庞大的身躯了，在亚洲身材里面算是比较高大的。但是它带给我们的快乐，也是无穷多的啊。我们只是讲它给我们带来的小麻烦，但是这些小麻烦在我们的预估之内啊。
啊，我倒是跟你不太一样，啊我最想念的是家里的电脑，因为在外边剪视频吧，是用一个比较小的笔记本，觉得又看不太清楚，又不方便辨别一些细节。我比较想念家里的大电脑，这个写字台和他的椅子。对，还有很多那个视频没有剪出来，所以我说回去赶紧把这个视频剪一下，分享给朋友们。我们狗子睡得多么舒展，今天给它的狗窝垫高了，因为下面有各种各样杂物，它基本上就是靠临窗风景狗窝。就他一个人睡的是卧铺，对，其他人都是个座。没错，就它一个人是卧铺，还是软卧。刚才过和平门，这儿有一大叔拎着国旗，是吧？还拎着一个牌子，写了几个字儿，写着"我们也恨他"。